大家好，我是 Ryan。 影片开始之前，首先祝大家龙年快乐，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年初一梗是没得吃大家啦，贺年的主角一定要是非同凡响的。而今日我选择佢，唔单止系因为佢龙年出世，更加系因为佢得到所有人嘅认可，堪称系一位冇 haters 嘅球员。虽然佢冇得到过球王嘅名衔，不过球坛中两位金球奖得主同佢座名都只能够选择让路，由此可见佢嘅江湖地位啦。佢系公认嘅最强同埋最初，巴西队嘅黄金战衣系佢嘅龙轮，巅峰状态嘅佢并唔属于地球。我哋会亲切咁样嗌佢做大哨，外国人会将佢嘅存在称之为现象，而大家嘅共识都系佢唔系一个地球人。冇错，佢系我哋今日嘅主角——外星人朗拿度。Vamos começar então, porque a história é longa. I was just a happy kid playing football. The young players continue this story because we make a lot of people happy, and that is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Thank you. 新一年到底要做啲咩咧？其实最近我谂咗一啲好抽象嘅问题。到底足球系啲咩嚟嘅咧？最近我得到一个更深的体会，没办法啦，老啦，细个的时候看的球星都退休，哪有得你不认老啫？但亦都是因为这个原因，令我觉得足球好像是一套没结局的小说或者电影一样，一个章节结束都能够启发到更好的故事。足球的快乐就是因为它能够感染所有人。而最能够彰显足球影响力的，自然就是足球王国。足球是巴西人摆脱社会问题的避风港，就算这里是一个最贫穷的贫民窟，最靓的风景始终都是人，因为在球场里面大家都是平等的。停车场、树林、街道，哪里都可以是球场。每当世界杯来临，他们都会用颜料去将街道化为画布，表达对英雄的支持。足球的种子早早就已经植根于每个少年的心底入面，亦都是每个巴西少年的童年。而这个叫做达达度的小朋友亦都是其中一个。1982年他偶像薛高在世界杯的英姿，是五岁达达度的足球启蒙。位于彼岸的小朋友那时隔住个公仔箱，就幻想跟自己会不会成为世界上最出色的球员。传承往往就是在不知不觉间发生，幻想力是小朋友最珍贵的情感。如是者，这个小朋友每日失眠、空闲、无聊的时候，他都会走到他屋企外面的果林，赤脚在泥泞不堪的土地和足球跳起森巴舞。果田不单止产出了水果，亦都产出了最伟大的球星。没有任何科技和数据参考，吸收日月精华浑然天成的技术和身体，令他成为了邻居口中最受欢迎的队友。说了这么久，达达度其实是谁呢？达达度就是 Ronaldo 的花名咯。而有这个名字其实都是因为 Ronaldo 这个名字实在太难发音了。同时这个也是他妈妈不喜欢他踢球的原因。他妈妈对于足球没有任何认识，他们并不是出生于贫民窟的地区，没需要去依靠足球脱贫。当然妈妈都会去买彩票买下希望，但他最大的寄望都是朗拿度可以好好地读书，然后好好地去选择自己未来的工作。所以尽管他要为生计努力，但他从来都没有疏于对孩子的管教，而这个对于日后的朗拿度也都非常重要。朗拿度不是最聪明的人，不过总是笑面迎人，他很百厌的，不过他从来都不会作奸犯科，保持着礼貌和永远不会令球迷失望，这个是他的宗旨。简单来说，他傻得令人觉得他可爱，亲和力和贴地就是他的象征。大概这个也是为什么日后无论他犯了什么错，大家都继续深爱着他的原因。真诚和快乐是他最大的特质，也是支撑他的力量。一个喜欢足球的少年也终将会梦想成真。
在巴西街头打遍街坊无敌手，越来越多村民将他推荐到去球会，希望他能够成为这条村落的骄傲。而这个声音亦都压过了妈妈的劝勉，尤其是当他听到自己的外队法林明高愿意给机会自己试脚，朗拿度就更加坚定自己要走上球员之路。只是他将红黑球衣视作梦想，但是在巴西班巴眼中，他只不过是一个普通到不得了的巴西小朋友，他们不愿意去为朗拿度支付交通费，他们亦都不知道自己错失了些什么。不过乐天的朗拿度不会理那么多了，没巴士那就徒步咯，去不到11人的录音场那就踢着五人先咯。五人足球是多情朗拿度的足球初恋，他当时就是在位于地区附近的五人足球会 Social Ramos Club 度效力。对比起只是喜欢炫耀技术的其他巴西球员，朗拿度和他们最大的分别是他在这里学习了怎样去找到龙门的弱点。一个球季攻入166个入球，令曾经不愿意为他支付交通费的球会都不得不重新审视这位年轻人。但是他一早就已经决定好自己的路了，他加入了家乡球会的青年军，14岁才正式接触11人足球。对现代球员来说，成为职业球员无可能了，不过对于当时的巴西少年来说平常不过。而唯一令到教练感到疑惑的是，他不明白为什么每次朗拿度入球的时候好像从来都不会兴奋地庆祝。而直率的朗拿度只是淡然地回答，假如我每次入球都庆祝的话，我会累的。这个不是自负，而是他对于实力的自信，从来都不乐于参与战术和体能的训练，这个是由细到大的陋习，但亦都表示了他与别不同。当时的教练亦都形容过，他就好像来自月球一样，根本感受不到其他人给他的压力。而在这间家乡球会效力期间，他甚至得到了 EAFC 的 icon 兼比利70年的世界杯队友扎仙奴的指导。而在得到名师指点之后，自然突飞猛进。他的姓名令到一向只会招揽大球会的巴西青年军都为他打开先例，给机会他试脚。而朗拿度亦都成为了这支球队的遮丑布。当届巴西 U17 在南美杯战绩一般，不过朗拿度就一战成名，成为了神射手。跟住落嚟就是他16岁参加的首个职业球季，先跟随球队前往欧洲参加邀请赛，取得职业生涯的首个入球，令到朗拿度这个名字进入欧洲球会的视野。波图主席甚至开出了$500,000，希望招揽这位只是开始了几个星期足球生涯的小朋友。不过价钱谈不合，无奈放弃。跟着回到巴西，对着乌拉圭国脚级龙门射入五球，南美自由杯神射手，最佳阵容首都拿来。最后他还在马拉多纳面前用他经典的入球方式淘汰他的球会小保加。种种令人难以置信的成就，亦都令他在国内的人气达到高峰。巴西的人民等待了太久了，足球王国已经24年没有问鼎过世界冠军。90年和94年外围赛都遇上困境，巴西的人民需要一位新比利，一位新的国王。而一脸腼腆的朗拿度亦都是乡亲父老的支持下，以同比利一样的17岁之龄入选94年世界杯出征美国的大军名单。教练非常之清楚，哪怕他不能够安排17岁的朗拿度有一分钟的上阵时间，但他绝对能够在这趟旅程中受益不浅。而朗拿度亦都形容巴西队的更衣室就好像哈佛大学一样，而世界杯就是常春藤联盟。他体验亦都学习了怎样去踢足球，怎样去成为真正的球员和世界冠军。而且他还亲眼望到了足球界最残酷的一幕，意大利金童站着死去，没一分钟的上阵，得到了受用一生的道理。赛后庞述亦都不忘在他碰杯的时候提起这位20号的神童朗拿度，而朗拿度的职业生涯亦都就是这样开始了。Where I came from, we were watching a lot Ronaldo the Phenomenal, the Brazilian. For me, he was not playing football, he was football. So what he did, everybody tried to copy. Yeah, I couldn't agree more. When he did a move, anybody could do that move, but when he did it, was like, what happened? With this boy that is the best football player I have ever seen on a pitch. Player you've ever seen? Yeah. That good?That good. Wow. That good. Not with a career like Cristiano Messi, 15 years at the top, every day.
But the natural talent, incredible.17岁体验到俯瞰世界的快感，教练佢的信息相当之明显，薪火相传，朗拿度将会成为未来的森林之王。而今次就是要给朗拿度开下眼界，给他去扫视一下这片属于他们的足球领土。这个已经不是比利的时代，要成为世界最佳的话，巴西容不下他。所有欧洲大球会都可以是他的落脚地，但偏偏他选择了规模较小的燕豪芬，而原因只得一个，就是罗马里奥，他的前辈极力推荐他去到荷兰，并且认为荷兰的气氛虽然不及西班牙和德国，不过正好被他慢慢适应欧洲的步调和生活。而罗马里奥唯一讲错的就是他不需要适应欧洲的强度，欧洲需要承受他的威力。这位还未过发育期的小朋友，刚刚加盟的时候身高只得1.78米，对于要在欧洲出任中锋可能有点勉强，不过当时他已经放下豪言，他要打破前辈柱子球季34场26个入波的纪录，而他从来都不是一个会讲大话的人。在欧洲的第一笔已经惊为天人，欧洲赛地标战对住利华古逊以一敌十，上演了在欧洲的第一次帽子戏法，令到同场的世界杯冠军射手和拉都不禁赞叹，我成世人都从未见过有一个18岁的小朋友是这样踢波的，从未见过不是因为他见识浅窄，而是朗拿度的而且确前所未有。在那个中锋仍然离不开中场供应的时代，那个仍然区分住速度力量单一流派的时代，记者形容朗拿度就好像一只独角兽一样罕有，未去到完全体，不过技术包罗万有，即使你怎样防守他，他都有方法过你，他就好像从游戏机走出来的球员一样。这个阶段的朗拿度是一位以利用技巧过人为乐的年轻人，招牌的牛尾巴和插花是他的标志，不过这些只是每个巴西人基本应该有的天分，明眼人都看得出他的潜力不止于此。他的未来不属于荷甲联赛，不过 PSV 怎会轻易放人呢？为了避免大球会私下接触朗拿度，派了多位的保安严守在朗拿度的身边，只是当时的巴塞隆拿副主席技高一筹，他伪装成为酒店的职员为他送可乐，结果这招暗度陈仓，成功令到朗拿度在酒店房签下合同。朗拿度亦都在绅士卜比粒省的照顾下，在这座足球的圣殿破茧而出，于是才能够将这一套动作顺畅到行云流水。他就好像是一个拥有斯朗拿度体格的美斯一样。西甲作客德孔波斯特拉的比赛，他上演了他入波的巅峰，他证明了自己是战无不胜的。攞波之前先机智地避开两个防守球员，之后连吃了对面后卫三记的粗野拦截之后，差点就顶不顺的了，但是找回平衡之后，他不慌不忙地将个波拉后，瞬间找到加速的机会绕道而行，在禁区顶再次面对双人包夹，但他很轻易地穿了过去，然后在失去平衡之前将个波送入网窝。这一球波就是朗拿度的巅峰，而当时亲眼见证的还有三位大人物，而这三位大人物都被神迹征服。首先第一位是对球员有极高要求的摩连奴，他将这个入波视作他亲眼见过的最好，从此以后在历史最佳球员的选择中，他就没有再承认过其他球员。而第二位是在场上的哥迪奥拉，他在整个过程中都在不停高喊朗拿度快点比波，但直至到最后他干脆不喊了。他的实力令到哥迪奥拉放弃了他的执着，因为朗拿度的实力凌驾于一切哲学，而抱头庆祝的卜比粒神就为这个入波做了一个完美的总结。我想大家都很难想象这个是一个地球人的入波吧。外星人这个名字也是从这句说话诞生的，这个入波为他打响名堂， Nike 也都为他定下了一句 slogan， 假如你向神要求成为世界上最佳球员而他听到呢？篮球之神米高佐敦、拳王泰神、外星人朗拿度是90年代体育界的标志，也都是战无不胜的代表。没错，即使几咁下三流的手段都没办法将他们打倒，朗拿度每次都在刷新球迷的想象，而在朗拿度口中，他的快乐就是来自挑战极限。他在这
一季獨兩個，而係無數咁多個。本身係一個龍潭虎穴，但朗拿度將佢哋打到好似變咗自己嘅遊樂場一樣。依家嘅球員好容易跌低，然後向球證投訴。唔會啦，朗拿度唔玩呢一套噶。對拉科魯尼亞被踢低之後，用腳一踢，兩秒之後西範圍轉向突破兩關，所有人都未嚟得切反應，佢已經喺度慶祝緊。對華倫西亞半場加速，閃電穿越四個人，守衛洛閘都趕唔上朗拿度嘅速度，輕鬆擺態將個波慢流尾袋。佢嘅無敵令到對手束手無策，好似變咗少將一樣。不過呢啲都唔係佢想噶，佢對人嘅義氣同埋親和力從來都冇變過。尤其是睇到恩斯卜比粒身陷于水深火热，国王杯八强对住马德里体育会主场落后三球，老型球场鸦雀无声嘅时候，观赛嘅云高尔取代英国人看似木已成舟，外星人喺呢个时候单枪匹马拯救恩斯，利用一个拇指戏法完成大逆转。虽然佢为红蓝兵团只系效力咗短短一年，不过佢就令到巴塞隆拿球迷见证到完美嘅朗拿度，佢为球队带嚟咗国王杯同埋欧洲杯赛冠军杯之余，21岁已经独步天下，去到天下无双嘅境界，呢、这个亦都系佢最接近历史最佳嘅时刻。不过呢个时候故事就接近终结，因为喺签约嘅时候，朗拿度解约嘅价码只有2650万欧元。巴塞隆拿主席见到呢条解约金，当然希望心急留下外星人同佢签下新约啦。不过啱啱入主蓝黑兵团嘅莫拉提就对于外星人势在必得，结果喺经理人推波助澜之下，外星人最终成为咗马拉多纳之后首位两次打破世界纪录转会费嘅球员，佢以2600万欧元转会到去意大利。朗拿度同巴塞嘅故事亦都暂告一段落，虽然短暂但甜美。朗拿度喺巴塞呢段时光，可能亦都系球会生涯嘅最高峰。21岁登上了金球奖的宝座，并且蝉联了世界足球先生，4年时间他就好像真龙一样横扫球坛。历史上最年轻的金球奖得主，迎来了外星人之后，小世界杯完整了。外星人好像就是世界上所有银河舰队必备的武器一样。不过任凭他的表现几咁要风得风要雨得雨，但他都还未获得到一座属于他的联赛冠军。既然是这样了，咁就不如直接挑战最强联赛啦！加盟国际米兰身披10号球衣嘅佢，目标自然系追逐小世界杯嘅冠军。森莫兰奴同朗拿度嘅组合，毫不意外地摧毁咗好多嘅意大利球队。佢哋一路过关斩将，扫清障碍。好多时候，即使唔系机会，但系只要落咗喺佢哋脚下，就系机会。米兰打比面对传中神来之笔嘅挑射，令佢成为英雄。佢又一次完美咁样融合咗圣西路球场。而且无论在任何地方他都驾轻就熟，对摩斯科斯巴达梅开二度，将国际米兰送入欧洲足协杯决赛。季尾对着祖云达斯的天王山之战，外星人带着连续6场入波的纪录剑指老妇人，务求帮助球队登顶扫除最后的障碍。但今次朗拿度打不破的是电话门，在比赛的关键时刻朗拿度被撞低了，不过没被吹罚到。祖云达斯逃之夭夭过后，最终拿到这场比赛的胜利，然后在季尾登顶成为了联赛冠军。而这个也成为了朗拿度20几年后和迪比亚路谈偈都耿耿于怀的心结。每次关键时刻好似都是差一点，这个或者就是朗拿度职业生涯经常面对的环境，这刻也可能是一个转折。而没办法拿到联赛冠军的遗憾，只能够靠他第二座的欧洲赛奖杯弥补。朗拿度职业生涯巧合地很多关键时刻都和拉素有关，而今次是一件好事，因为他又创造了职业生涯的又一力作。决赛对着拉素门将的摇摆，不要说是龙门，连观众都看到眼花缭乱，他摇到连对面的龙门都只能够向后倒在地下，大出洋相。呢招又是他另一招的成名绝技，单刀过龙门。而赛后队友佐卡夫亦都第一次利用现象 El Phenomenal 这个名词去形容外星人，他亦都挟住这个意甲年度最佳球员、最年轻金球奖、世界足球先生等的名号，完成儿时的梦想，登顶成为世界上最佳球员。而他亦都知道是时候去履行自己的责任，他来到了4年之后的约定之日。
跟住落嚟，外星人嘅故事会点样写落去呢？无论如何，朗拿度喺呢段时间早就已经成为咗日后众多世界级前锋嘅学习对象。佢已经将自己嘅种子散遍一地，四年时间冇浪费过一分一秒。佢喺前锋技术上面嘅造诣可以话系登峰造极，而亦都达成咗全城嘅效果。既然咁无敌嘅话，咁跟住落嚟仲有乜嘢可以克制到佢啊？跟住落嚟，朗拿度嘅呢段旅程可以理解为心碎，亦都能够为他感到振奋。不过新年流流，我都是希望将最好的朗拿度、最大的快乐和喜悦先带给大家，祝大家新年行大运，能够好好趁着这段假期享受天伦之乐。后来的复活之路我之后再讲，虽然并不完整，但总算赶上了。一直答应你们未做到的事，就等我在今年里面好好实行了。最后都是想和大家拜一拜年，祝大家好像大哨一样，任何情况都笑口常开，出门遇贵人，身体健康，心想事成，最重要是新年快乐。如果喜欢这一段片的话，可以封一封利是仔给我，不是都希望你 like share comment 订阅我的 YouTube。 我是 Ryan， 下次见。